而且它这个鼓声全部做高温烤漆工艺，防爆、防开裂、防水又防潮。鼓皮的话也是做防水、防汗、防潮的哟。它这个是5层加厚进口杜邦鼓皮的哈，给我们做一步到位，咱是可以用终身的。而且它这个是机械龙骨调音的哟，收到货咱们是不需要额外的去进到一个调音。这个音质咱喜欢不？非常清脆，对不对？它不管是打到这种儿歌、童谣、民族民谣、流行摇滚啊、慢颠新疆舞曲啊，全部都能敲，都能打，不存在说有什么走音啊、漏音、有杂音的哈。因为我们家鼓皮都是5层加厚的哟，鼓腔也是一体成型的。